宜风寒咳嗽，白萝卜蜂蜜主要表现：咳嗽深重、厌氧、吐稀痰，伴有头痛、鼻塞、流清涕、怕冷及发烧等。白萝卜品味辛甘，可以辅助治疗多种疾病，既能理气化痰、生津止咳，还可补肾益气，缓解咳嗽。蜂蜜味甘，具有补中缓急、润肺止咳、润肠燥、解毒、美容养颜等功效，二者搭配起来，可谓是缓解咳嗽症状的绝佳方法。做法：先取一个白萝卜，洗净去皮，将萝卜切成丁，取半瓶蜂蜜，将切好的萝卜粒倒入蜂蜜中。过2个小时，把这种萝卜蜂蜜汁倒出1大汤匙，以温水稀释，1天饮用4年5月次，从次日起咳嗽症状就能缓解。此方法对于气喘也有一定效果。2风寒感冒，烤橘子。烤橘子对风寒感冒引起的咳嗽效果不错，建议橘皮与橘肉同食用。中医认为，橘皮有理气、除燥、利湿、化痰、止咳、健脾和胃的效果。橘子的果肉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， 可增强抗炎作用，抵抗支气管的炎性反应。3肺火旺盛咳嗽，蒸冰糖雪梨汁梨润肺清热、生津止渴，与冰糖同用，增强润肺止咳作用，可治疗肺燥咳嗽、干咳无痰、唇干咽干等症，特别适合秋天食用。做法：将雪梨去皮，切开顶部，用勺子挖掉内核，中间放入冰糖，放回顶盖，将雪梨放入蒸锅内蒸30分钟左右，就能吃了。要坚持食用几次才可见效，40%起咳嗽。鸡蛋花蜂蜜，蜂蜜水可以缓解咳嗽，如果再加上鸡蛋，可能效果更好。做法：将1个鸡蛋加滚烫开水冲成蛋花，待稍冷却后加入蜂蜜1勺，滴入香油少许，每天早上空腹喝下，喝10到15天能够见效。5夜里咳嗽，芝麻冰糖水。芝麻味甘性平，生用偏凉，质油多润，能养肺肾，与冰糖合用冲服滋阴润燥止咳，对内伤燥咳较好。做法：生芝麻15克，冰糖10克，芝麻与冰糖共放碗中，开水冲饮。6体虚咳嗽，糖水冲鸡蛋，平时身体就比较虚弱，一旦发生咳嗽，长时间不悦。做法：将鸡蛋打入碗中，搅匀，用50克白糖加半碗水煮沸，趁热冲蛋，搅和，再准备先将适量榨汁倒入冲好的蛋汤中，每天早晚各服1次。7秋咳不止，冰糖大蒜水。秋分之后开始咳嗽的人，不应该用吃梨的方法来缓解，因为梨性寒，容易加重患者体内的寒气。患者如果舌苔较白，咳出的痰稀薄，可以用这个方法。做法：准备7年10月半大蒜，捣碎后放在碗里，并在碗中加入水，放上1粒冰糖，最后加上盖子，拿到锅里去蒸。大火烧开后转成小火蒸15分钟就可以，当碗里的水不烫了就喝下去。大蒜可以不吃，每天喝2年3月次即可去咳巴、半夜咳、鸡鸣咳。排痰为主，良方送上一些中老年人有半夜或鸡鸣时咳嗽的毛病，一番咳嗽后又接着睡着了。细心的人会发现，这种咳嗽多有痰液，这时最好慢慢起身，坐直，喝1杯温开水，稀释痰液，利于排痰。做法：取熟地、苏子各15克，肉桂、白芥子、鹿角胶各12克，泡姜、麻黄、米壳各10克，五味子9克，炙甘草6克，水煎，每日1剂，晨起服用。服用6剂后，咳嗽一般会明显减轻。9感冒香苏散。做法：取紫苏叶5克，陈皮、香附各4克，炙甘草2.5克，荆芥、秦椒、防风、蔓荆子各3克。这么多的好方子，
都是经过无数的验证后留下的，有什么毛病都是一用一个准，赶紧收好吧 Tilda。